台湾一位食品业者蔡彩欣拥有20多年食品研发加工经验，希望让家中年迈的双亲也能够容易的品尝米食，于是投入粥品的研发，获得经济部青睐，进一步的拓展国际市场。授粉的时候无零工，有零工也跟空包办。创立卷发白色上衣，一身干练，食品公司董事长蔡彩欣向农会学习稻米知识。双方合作为农产加值，更加惠农民。事实上，蔡彩欣拥有20多年食品研发加工经验，专精烘焙领域，近几年开始研发粥品，为的是家中年迈的双亲。80-90岁，他牙口不好，所以我们就把海鲜粥打用果汁机打成那种比较糊状的东西，让他容易顺口。结果我发现我爸爸吃了2碗，从脸上发出那种受到尊重那个口感跟味觉的感觉，我由衷的觉得真的发自内心的不开心。父亲满足的笑容深深烙印在蔡彩欣的心底，他带着对父母的爱踏上研发粥品的新旅程。在台中出生长大的蔡彩欣，饮水思源，选用的食材自然跟中部有关，跟新社农会的香菇，还有雾峰农会的香米。蔡彩欣与在地共生共荣，她曾帮助弱势妇女创业，也辅导素人创业，提出创业加盟辅导系统，受中小企业处肯定。这一次花费3年研发成功的即时粥，获选经济部城乡特色产业发展计划的国际化厂商。我希望做成台湾的一个台湾之光的米，就是让旅居各地的华侨能够对台湾这一系列从小吃到大的这个主食，能够有更有这份情感。他很亲力亲为，他每次跟我们谈的时候，其实不管大小，原则上笔记本记者都自己来，而且他整个的对外对整个往后事业的发展，其实他看得还蛮远的。这个真的是很值得钦佩的合作伙伴。亲力亲为的个性，让蔡彩欣从食材、包装及技术上找到延长即时粥的保存期限，让各族群都能便利食用。从自己的良心做起，希望我可以一直这样永远的努力下去，把台湾农民辛辛苦苦种的果实不要浪费掉，能够长期保存下来。蔡彩欣从台中出发，串联全台优良农产，让世界各地都能品尝台湾独有的家乡味。